少年立志，博下济世之种，中年气仗，踏上从医之路，悬壶四方，赢得万人爱戴，盛极一时，创造无数奇迹，牢记福利，不坠青云之志，志在千里，不忘济世之心。他是黄土地上走出来的老闪，他是走向世界的华人翘楚，他是来辉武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中国广场舞小王子 Peter 王广成老师。我是威尼鱼。我是刘勇。我是肖强。我是天堂故事师从徐云。 My name is Brad Hilton, grandson of the famed hotelier Conrad Hilton, and I'm with Legion Capital Corporation. I'm Greg McGrath. 我是二万中医英北京。我是 AIB 美国爱理资产董事长王怡。我是开言。我叫王文。我是朱日新。我是城县尔湾的城中会计师。我代表浪外子美国长治置业。我代表美国长治置业。仅代表 AQS Engineering 全体员工。我仅代表天堂故事丝绸全体员工。我仅代表爱彼资产。我代表东方瓷都。代表百福美食。代表美国时尚品牌 Sirui。 我代表尔湾诚信地产的全体同仁。 Wishing everyone a happy new year from our team here at Spectrum Realty. 祝大家新春快乐，狗年大吉。 Happy New Year 2018. 祝大家2018年新春快乐，狗年发大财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祝大家新春快乐，幸福吉祥，财源广进，家人安康。祝2018大家新春快乐，大吉大利，财源滚滚。祝洛杉矶的父老乡亲们新春快乐，心想事成，狗年行大运，生意红火，财源滚滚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狗年吉祥。我祝洛杉矶华人朋友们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狗年行大运。祝在美华侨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狗年行大运，百业兴旺，旺旺旺，新年吉祥。祝大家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幸福快乐。祝大家春节快乐。祝新年快乐，狗年行大运，大吉大利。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，财源广进，前程似锦，阖家欢乐，幸福安康。在美华人2018狗年吉祥，旺旺旺，百业兴旺，吉祥如意。预祝华人春晚越办越好，越办越兴旺。预祝2018美国华人春晚圆满成功。祝美国华人春晚圆满成功。祝2018美国华人春晚圆满成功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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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